俩现在的家乡变化也很大吧？这几年，对，就是每一次的回去看到家乡这个变化，我特别的欣慰。然后我记得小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是开着绿皮车才能到北京，可是那时候应该坐两天一宿，内蒙古的东部区嘛，啊，比较远，像呼和浩特可能一个小时坐飞机，现在我们还是一个小时四十分钟左右，然后现在我们坐着飞机就特别的便捷。然后基本上，你小时候来北京要两天一夜，两天一宿，然后有的时候条件不是很好，然后有可能就是坐在这个硬座的下面，不是有那个地铺吗？因为孩子特别小，也买不起卧铺，买不着，或者是买不上啊，都有可能睡在凳子底下，凳子底下，然后盖上报纸，底下报纸。但是那时候我小时候特别淘，就没有觉得很苦啊，就觉得很好玩。车厢里那么多人，会给他们唱歌，然后一路上会德老师的歌《美丽草原我的家》，这样的歌曲到北京，然后到北京又《我爱你》。天门这样的作品，所以那会儿其实你就已经是站在草原望北京了。那个时候其实，就觉得啊，北京好神圣，好遥远，遥不可及。因为我觉得那个时候大连、长春、呼和浩特就是特别大的城市，对我来讲，因为我是特别小的城市的孩子嘛，然后跟自己的兄弟姐妹在草原上，就是天特别蓝，草特别绿，花特别的香。那时候是特别无忧无虑，在那个童年的记忆的，还在我这个现在的记忆里头，有时候不断的去闪现。是的，是的。